Earth Certified 主要是讲述一个坚持，然后一个对于自己一个创作的一个未来的一个希望。从一开始的最初的一个初衷，从你第一次拿起笔开始的画的第一笔，一直到现在为止，它是一个未来的一个发表，然后一个未来的一个希望。这35年当中呢，除了漫画的创作，商品的发表，然后经过公司的一个经营，一直到最近这10年当中呢，开始重拾漫画之梦，把上海大少爷的一个从年轻时候想画的一个题材呢，彻底的用了10年的时间把它完成。入了戏是什么感觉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好像你已经到了那个环境里面，它虽然是平面的，但是你等于说到了那个现场里面，你看得到所有人的动作，所以虽然是我在画他们，但是到最后变成他们会跟我讲，他要这样子演，他要那样子演，他要做这个动作，他要做那个动作。漫画的创作它是一辈子的事情哦，我想把自己拉回到最终最开始的一个初心，把自己的一个热情透过画笔传达出去，这是一个不管是漫画家也好，或者是创作者也好，最忠于自己的一个表现。